你的命就只值200块嘛？什么意思啊？看一下，这个金属油管，这个是刹车的金属油管，有没有看到？这里包等会包，这里超面熟的，这条我看过，好像虾皮就有卖，不知道是200还是250。贤者哥跟你说，淘宝更便宜。但是重点来了，安全的东西，你会选择便宜货吗？还是选择安全、耐用又有保障呢？所有的原厂件，它们的价格一定有落在一定的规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怕我们所有骑乘者有一个生命安全的考量，所以它一定会经过了非常多的测试，不管是油压或是我们摩擦，它会不会立刻龟裂，还有它到底可以让我们使用多少寿命？你们觉得这样的安全重不重要？所有的材质一定是1分钱1分货，选用好的材质，把我们的生命顾好。如果你们有想要选择好的材料，或是不知道怎么挑选，下面留言跟我说，我们来一起讨论。